育儿矛盾大对决，职场妈妈超两难。工作小孩2选1，该不该坚持出国工作？小孩就是跟妈妈工作机会之后还是会有。我不是只是生来为了照顾小孩，3岁以前是最重要的，就要给他足够的安全感。小孩会长大，但是女生在职场的时间不多，我还会想要跟我的孩子留在一起，他还是有妈妈比较好吧。Come on， 只有1年，不是10年。妈妈也会有脾气，这样做也可以吗？不会随便跟小孩说我爱你，这就是父母的爱。但有一天我就跟我女儿讲说，我每天那么辛苦，你可不可以就听话一点？她就说，是我叫你做的吗？我就传讯息给老师说，老师不好意思，那个谁谁谁明天开始吃统餐。没有，我没有，因为我觉得你感受不到我对你的爱，我为什么还要再释放爱给你？妈妈们，你会怎么做呢？欢迎收看《女王大人》，我爱你们。录了，已经录了，都已经做开场，都欢迎大家了。打什么哈欠，忍不住。对不起，一副晚上没睡饱的样子。怎么？拼第3胎是吧？第3胎不可能。开玩笑的，激动什么嘛？我睡不好，就是因为我们家那2个宝贝。怎么了？本来昨天是我老公答应要带2个小孩去参加田园农村的体验活动，好啊。而我可以在家准备下次舞台剧表演的剧本。结果老公临时有事，他要出门，就变成我1打2。那剧本，我剧本不能不准备啊。所以等我看完剧本，哎呦，凌晨3点啦。职场妈妈的辛苦，一边要顾工作，一边还要照料孩子，的确是很不容易啊。今天晚上呢，我们邀请到了跟你一样的蜡烛多头烧的职场妈妈来互相取暖，来互相互吐苦水。面对排山倒海的生活难题，他们是怎么笑着活到今天的？欢迎他们出场，妹陈伟伟，欢迎两位。欢迎我这边的林可彤、王诗萍。哎呀，好。还有我们的临床心理师刘仲斌。哎呦，欢迎。我们的女王团的代表，欢迎陈燕婷、Annie 还有海伦。欢迎3位，欢迎3位。一屋子都是妈妈，母仪天下的感觉。母仪。我们邀请很多的职业，那叫职场女性，她们是不容易的。当她们成为母亲之后，逐渐承认了一个她不该说出口的感受。我爱我的孩子，但我不爱当妈妈。哎呦。根据脸书亲子社团调查，超过67%的妈妈坦诚什么？面对工作跟带娃的这种多方压力，育儿的过程让他们有感到失去自我、情绪疲乏，甚至怀疑人生价值。当育儿让人快撑不下去的时候，身为女人该怎么面对这样的挣扎与矛盾呢？今天不只是这样的啊，就是说当妈妈而已啊，今天还有一个带着孩子来的。对呀，对不对？陈伟伟，哎呦，恭喜恭喜！恭喜！他真的是千辛万苦真的千辛万苦，终于。我们这个地方根本是祝生娘娘嘛，对不对？太好了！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这种蜡烛多头烧的感觉。蜡烛2头烧已经很辛苦了，还要多头烧啊！待会要请的心理师呢，针对我们的你职业几年了？我17年，有17年了。大家好好跟着我们今天2个负责当老来子，彩衣娱亲啊，他们大家太棒了。好，来我们今天的第1个环节，面对这些育儿难关，我该怎么办？来，孩子3岁，我也将近40岁了。爸妈说，你们是时候该给他个弟弟了吧？我却只想当1个孩子的妈妈，我甚至不确定还想不想再经历一次怀孕。但我担心，除了长辈给的压力，也明白孩子有兄弟姐妹，对他未来的成长会更好。面对这样的状况，我该不该生第2胎？即使我觉得我还没有准备好。请举牌。哎呦，怎么？这是你现在面临的吗？前面故事全部就是我就是你。你36岁才生第1胎？对啊，我33岁结婚，我一直想要有小孩，努力了3年，想了半天，我36岁才自然怀上。可是你是因为你想，还是因为真的有长辈有说？是我已经努力到长辈们真的不好意思说了，因为他们都看到你的努力，对他们就是看到我各种的努力，吃药偏方，每天走路都在抖。
就是你是说哪部分？我是脚都在抖，自然受孕的部分吧。老公，听说你今天会提早下班是吗？快点。对，就这意思。怎么弄啊？你冷静一点。我完全只是因为这个家里面热闹一点总是好，父母全然的爱只给一个，也没有什么不好。对可是觉得总的来说，爸妈年纪大了以后，就这么一个人，他没有可以讨论的对象，他得一个人面对爸爸妈妈逐渐变老的事实。对，传宗接代这4个字，并不是我们这种50加的人会有的一个概念。我觉得妈妈自己都已经没有准备好了，那我觉得生出来之后会对小孩会有愧疚感。啊，你会觉得没有照顾好他，然后那种心理的压力其实都是会激素都是会传给小孩的。哦，怀孕的时候会你开心会有多巴胺，那个多巴胺会传给小孩，那个小孩出来他其实是开心，他会就是比较乐观。生出来就会笑了。你看孕到那一刻的反应也会影响到你的胚胎哦。乐观的程度。这是你们第一次见面是吧？就是她怀孕了吗？她就有感觉了。真的，我相信。对，我自己因为我自己有2个嘛，我自己2胎的状况变化对应在长相都不一样是吧？小孩身上性格上有差，性格上对，有差，性格上有差。我第1胎就是太开心了，所以孩子生出来就会笑。小孩在骂他，他就这样子。他是有嗑药还是怎样？因为我他有去检查这个吗？只是他很快就会忘记他不开心的事情。对。好，诗萍姐怎么说？我也觉得是因为我其实就面临这样的事，我也快40，我就你快40，我快40了。然后其实长辈有在催，但是我觉得我真的没有准备好。因为我觉得如果我要再生的话，我没有办法像这样上节目做我自己的事情或什么的，因为一个已经我觉得蛮忙的了。没关系啊，你看我们这个，其实一个孩子一个孕程1年嘛，对不对？加坐月子调理身体1年半嘛，我们的节目还在的。好不好？你去，我等你。我们也没有把握再这么久了，可以做1集就算1集啦，这样。然后最近就有一个事件，就是我朋友很久没有跟我姐妹出去，然后他们最近就是迷 GD， 对，就想要去看演唱会。他就说你想去？我是因为我会想到小孩子，我就想说算了，我也跟老公讨论说，你觉得我可以去日本看吗？然后他就说不要吧，你又要帮他请假什么，小孩子不要请。他来台北看就好了。台北超难，你知道他现在1张票都炒到5、6万呢，抢不到。而且我姐妹说，我送你演唱会门票当生日礼物。哇，好，她说你去嘛，然后我还说，太吸引人了，我还说去不行不行，然后说那我去问你老公。他就求了半天之后，他说，哎，我朋友的老公可以帮你顾小孩，就让你老婆去好不好？然后我就想说，好了，既然有顾小孩，那我就去好了。很好，终于圆梦你耶！对啊。有一个小插曲，就是我朋友的老公带的时候，他要下去呼吸一下，然后就把因为他有另外一个女儿在那个饭店的房间，然后他就开了那 iPad 给他们看。你们把小孩也带去日本？对啊，我没办法，我一定要带他，因为老公还要上班啊，所以我就是要一起带去。我没有任何家里人可以帮忙，没有，因为我女儿只跟我睡。哇，对啊，他还可以再黏好几年这样子，让他黏我。那就没办法。然后他就是我朋友的老公下去呼吸，然后就放2个小孩在房间里，但我女儿就想要有大人，她就冲去外面了，好危险哦！对，差点就走丢了。然后后来还好那个朋友的老公上来带他们，然后我听到这件事我快吓死。对啊，真的是不是？就是妈妈的。好险没有走丢，你也知道人在外面，走丢就尴尬。对啊，对。心理师如何针对这个问题？他有解吧？这个问题？其实我想要请大家想象一个场景好了，可能小孩已经生出来了，就是刚比圈的，或是被迫比圈的，因为这可能是我们心里想的嘛。连你都比差嘛？对。哦对，但是我看过故事，很多是被迫转过来的。真的？对。那所以被迫转过来这个人，他可能那个妈妈可能会在孩子2、3岁的某一天晚上被吵醒了，孩子一直哭，我们想象一下这个场景，然后哭完之后，妈妈就跟他说，要不是人家跟我说要生这一胎，我今天也不会这个样子。这个好。孩子可能3岁听不懂，但是4岁、5岁、6岁慢慢懂了。那孩子他是被嫌弃的那个，就是妈妈一开始就没有想要你的。对，就是我觉得
母体的心理准备是所有的孕程当中最重要的一个锚点，这件事情要被定住之后，才能决定后续。那当然。不注重这个事情也可以生小孩，但是我们现在很在意的是你的孕程、你的心理状况会决定小孩之后跟你的心理健康。对，所以一定要能够做好心理准备。旁边那一些说话的人都不会在半夜3点帮你顾小孩，对，帮你抱着说啊我来顾啊，这样不会都不会。来哦，有一个真的很两难的。来，下题来了。我有机会外派国外1年，这是我期待已久的工作，但孩子还不满3岁。先生跟我说，他明白这份工作对我有多重要，但孩子的成长也只有一次，要我想仔细，他会尽力尊重我的选择。面对这样的职场目标与孩子成长的两难，我该不该坚持出国工作，外派1年？请举牌。哇，4个差哦，只有4个差哦。我觉得小孩就是跟妈妈的关系很重要，就是万一如果他没有母爱的话，那他以后的发展是不是会有一点？尤其在3岁。对。你说3岁看大，你知道吗？对啊，对啊。啊。所以我会觉得，因为工作机会之后还是会有，我就先等他大。但到底要多大你才能够？13岁。离开就是有自己的朋友的时候，我觉得国中、高中的时候吧。3岁以前是小孩最黏妈妈的时候，那时候需要给他足够的安全感。对，这样他以后才能就是人格才能正常的发展。我认为3岁以前是最重要的。可以一起带着去啊，叫老公辞掉工作。其实我们家现在就是这样，因为我是住花莲瑞穗。然后像我现在住瑞穗啊，我住瑞穗，所以你都从花莲来录？对啊，我都从花莲来。那你应该一次来5集啊。所以我老公跟我女儿是跟我一起上来台北，他们现在在家里等我啊。对，整个家我们现在没有这个选项。如果这样子的话，那真的可以解决所有问题啊。老公不能去啊，孩子还小啊。难道只能2选1吗？只能这样选吗？哇，那真的很为难。因为我分享我的，我那时候是我觉得可以，是因为我刚好那1年虽然我没有到出国，可是我接了8连档。因为就难得有这样的机会，然后刚好戏又走到我身上，我日夜加班，然后就是我根本没有办法回去，但这前提是我小孩全母乳，我是全亲喂的妈妈，超辛苦，所以我那时候就是真的我蜡烛2头烧，我晚上为了要飙车回家，我那个月被开了3张罚单。后来1个月之后，就是那一段时间过后，你会发现自己真的身心灵是很不健康的，因为我就是那一种真的自己瘫在那边的时候，我眼泪就是会莫名的一直流。这还在台，有点忧郁。他还是在台湾哦。对，但我为什么会现在还是举圈？因为我觉得。我有工作的这件事情，会让我觉得，就像刚刚我们前面讲，我是一个很有价值的人，我不是只是生来为了照顾小孩，对，只是为了当一个妈妈，没错，就是我还是很热爱我这份工作，所以我那时候就是觉得我一定要坚持这件事情。因为你刚刚讲的那个也是花莲跟台北的关系，对，他是到国外，所以他为什么设定那么为难？因为就是觉得说，如果我现在台湾也可以，那为什么国外不可以？好难呐！我刚刚看这个问题的时候也蛮想哭的，因为当时就是我小孩老大才2岁多吧，老公就要被调到上海，那他就问我说可不可以跟他一起去，然后我就说不用，你去就好了，我可以在台湾顾小孩，因为我觉得说如果小孩那么小，而且我还想要怀老2，到上海是一个我不知道的环境，然后我觉得也不是那么健康，所以我就觉得我自己可以留在这边。但是如果说今天是一个工作让我要选择出国工作的话，我一定会。留在就是我还会想要跟我的孩子留在一起。虽然我一直以为我没有那么爱我的小孩，事情转过来，比如说像现在我老公就是他回美国去工作了，那他也没有他就跟我说，你嫁给我的时候你就知道我是个美国人，我就是有一天要回去了，所以不管什么时候我要回去就是要回去了。他过于算标准的。所以呢，在上海待过了。对，所以我就要为了他，就是要把小孩的学业啊、自己的工作啊，都要做一些处理，然后就要跟着他搬到美国去。所以爸爸妈妈身上是很不公平的。我觉得爸爸永远可以去完成他的梦想，然后但是妈妈完全就是要为了小孩牺牲。当然也，可是再问我一次要不要为小孩牺牲，我还是会说，就是愿意。 I do。对啊，因为自己的梦想再怎么样也没有，哎呦，好想哭，就还是没有怎么样，还是没有比小孩子就拥有妈妈，算是一个发疯的妈妈，他还是有妈妈比较好吧。Come on， 只有1年，不是10年，好不好？1年咻一下就过了，真的吗？对啊，没事的，是他个人的选择啦，不是代表所有妈妈嘛。对啊。
小孩也会有一个体验。对，然后再加上，其实说真的，小孩会长大，但是女生在职场的时间不多。那如果有机会了，而且只有1年，如果你说这1个月，那我留台湾就好了。对。但是如果是1年的话，这1年的当中可以改变未来很多工作太多事情了，这样。对，而且刚才那个海伦妈妈有讲说，不到3岁的小孩，这时候是最黏妈妈的。我跟你讲，不是小孩黏妈妈，是小孩只能黏妈妈。对。前面我如果只生1个，我可能说我要留在小孩旁边，可是我生了3个，这个过程中，我觉得妈妈不应该牺牲掉自己的时间去照顾小孩，而且他刚才讲不到3岁，我曾经有跟我女儿讲说，你知道吗？你在3岁以前，我都要把屎把尿。我女儿完全忘记这一回事，她不知道她亲喂，她不知道我把屎把尿。所以在3岁以前，如果你有这么好的机会，而且只有1年，为什么不去？好，心理师针对这一题，你怎么说？我是给圈的哈，但我觉得这种东西有前提哦，就是第一，我刚刚也觉得是1年这件事情，如果是3年的话，我觉得我可能就会慢慢变成这个中间的状态，太久了。对，然后第2个条件是他不满3岁。OK。对，那刚刚妈妈都有提到一个重点，就是不满3岁，它代表是肉体上的需求比心理上的需求还要多很多。也就是说在那之前我需要是体温，是需要他身体的能量，但是可能我不一定会认得他是谁哈。那但是我觉得妈妈本身的能量很重要，这一题跟刚刚一样，就是妈妈的委屈感会有多重。所以我觉得去的那1年的前提指的是你要有良好的衔接的人跟你都要有共识。那在这个情况底下，我就出去外派1年没有太大的问题。这1年也是母亲去觉察一下自己适不适合理小孩这么久。那之后如果再有这样的状况，我会怎么选择？所以我觉得如果要增加妈妈的能量，我是建议去。但是因为时间的长短，确实会影响到我们关系的建立，所以我觉得1年，然后不满3岁，我觉得这个条件底下做好准备，妈妈是可以出去的。突然找到了一个比较理想的中间做法，中间路线。这件事情很重要，值得讨论，所以我们拿出来问。但他其实夫妻2个有共识，怎么样都好。真的，没错。没共识，花莲到台北也会吵架。对，真的合理吧？对。再一题，我今天蛮容易达成共识的。来，我的小孩很聪明，但情绪非常难控制。老师建议看医生评估，老公却强烈反对。他说：“你要把孩子贴标签吗？”他要我跟他多花一点时间，慢慢陪伴，用心教导，一切就会好转。面对这样的状况，我该不该冒着家庭争执的风险，坚持带孩子去看医生评估呢？请举牌。人数通过。没有，为什么啊？你刚刚讲的那个结果，你怎么反而打？我觉得不该坚持，因为他们没有共识，夫妻并没有共识啊？为什么？为什么？他并没有共识。她老公讲的也太武断了吧？是啊，为什么看医生就表示给他贴标签？对啊，因为他现在给的线索是很难，情绪非常难控制。对，我得先去理解这个事情，让我们夫妻共同先解决他的问题，是不是我们俩都束手无策？看来并不是啊。他建议要看医生，表示老师也不好掌控的。对，所以我觉得这是先是。我会觉得他是夫妻2个的问题，所以我面对这个孩子的情绪控管，我们俩应该先找到我们跟这孩子相处的方式 ，OK， 慢慢打开他的世界，而不是直接去求助外力啊。老师他就管不住我，你叫我带我去看医生，所以我是病人，我觉得当然会有感觉啊。如果我是10岁的孩子，我就有感觉了，合理吧？我是个3、5岁幼稚园，没办法，老师叫不管就哭就闹。那这孩子有问题，那怎么办？还小，赶快处理。那孩子已经有感觉了，好像会有感觉。如果是跟小孩年纪也有关系。对，如果是你会有感觉，我觉得会啊，我觉得会。我们家小孩也是小时候也被评估过，说是不是老师幼稚园老师认为他在班上没办法跟大家人际关系相处。OK。对，但是我们爸爸也是跟我们说，就小孩那么小，你再观察一下，你就没有多一些努力，为什么大家看医生？但是我后来还是坚持去。对，我后来还坚持去，医生说真的有帮助到他。我觉得有医生就会做一些简单的评估，然后后来每个礼拜做一次，就是团体的相处嘛。我觉得他后来有比较融入，老师就没有再写这个部分写差了。对。另一半就是类人精，让妈咪们同仇敌忾。
4个小时就要喂奶一次，然后那时候真的很累，所以我就跟我老公讲说，我真的好想去按摩。他说好，那我帮你带一下。然后没想到我去按摩的时候，我才看了一下手机，然后十几20通啊！我老公爸爸一直打来吧，爸爸一直打来，为什么？而且爸爸很长，打到的他就是要你啊！对。你们现在是不是决定要骂我，对不对？我觉得他后来有比较融入，老师就没有再写这个部分写差了。对，但是我有把握到那个黄金时期。如果他上国小，可能被霸凌或什么就很麻烦了。哦，对，那就有太多因素了。对，我幼稚园就把它 cancel 掉了。我小孩也被老师就是建议要去看医生。我第3个小孩，因为他太依人了。他是在学校社牛哦，对，他会在教室里面坐着，然后老师在上课，他就走出去跟园长在柜台聊天。然后他是梦游吗？不是，他就是会很喜欢蹲金木林，所以老师会想说他是不是过动了。爸爸也是，他会说。他就是一般比较皮一点的小孩嘛。我们小时候班上不是有几个很喜欢欺负女生，他就是类似像这样。然后以前哪有什么心理医生，有什么职能课要上的？对。但是我那时候就坚持带他去看医生，就是有做检查，然后医生有说他还没有到过动吃药，可是他有一些情绪上的不稳定，需要上课。他要做一些专注力的练习。对，所以他每个礼拜都要去上职能课，不是因为说他过动，是他有一些，因为小朋友有些地方会比较不足的，对，他就是去让老师去上他不足的地方。对啊，因为我觉得台湾的资源很发达，而且现在很多小朋友就是可以去做很多测验，你可以跟他说去做测验嘛，然后之后他会有很多课程让你去上，就可以去辅导你的不足。而且我觉得有时候我们爸爸妈妈现在很多只生一个人一个小孩的，所以他可能没有办法去跟别人的小孩比较，他不会觉得自己的小孩的情绪这样就已经是到一个很不正常，他可能以为要一直哄，他就会平复下来。所以如果说他自己可能没有办法完全了解小孩的状况，那老师给了这样的建议，我觉得都可以去看看。还是求助专业比较好，是吧？对，大家都这么想嘛？对啊，当然。OK， 我们现在准备 Q 牌，因为我觉得这个环节就是你们真实的反应，好不好？来，题目是。不容易，在育儿路上的崩溃瞬间。我怀疑有人想要国骂，没有。好，你的崩溃瞬间，崩溃1到5分，请举手。崩溃最满分是5分，你崩溃5分，4，辛苦了。我觉得我崩溃是因为我觉得小时候他们4个小时就要喂奶一次，然后那时候真的很累，而且我又是全职妈妈，然后那时候我就跟我老公讲说，我真的好想去按摩什么的，然后他就想，反正他假日他放假，他就说好，那我帮你带一下，然后没想到我去按摩的时候，我才看了一下手机，然后十几20通我老公爸爸一直打来吧，为什么？然后我又说在按摩了，真的，对啊，我老公也是这样。然后我就打回去，我说怎么了？然后就听到那个哇，然后我说你不是说可以自己看吗？他说。但是我没有。他说我没有办法啊，他要找你啊，他要找你喂啊，所以你就还没有按，就又离开了，按了一半。而且爸爸很长，打到的他就是要你啊。对。而且爸爸的不耐烦的程度真的就是0到100很快速，像我们是国产车比较慢，爸爸都是那种法拉利那种 turbo 的，咻一个，然后你知道他就没有耐心了。我觉得三宝妈讲话真的都一听起来就很有道理。今天真的觉得你很厉害，很贴切。妹到现在在外面也只叫三宝饭吃啊。你没看到我现在出门讲话都是这样子讲话。你我来常客没有加卤蛋，都不知道我要吃什么。刚刚这个状况，你们会马上离开回家？会的，来，要请举牌，会，去爱他。小孩哭得很可怜，小孩哭得很可怜。3圈3叉，我加你4叉，你不会回去哦。我老公不会打给我。那不管。不是你爸爸的还不会？对啊，难道我天生就要会吗？你们现在是不是决定要骂我，对不对？但是打电话给你是我，对吧？但看似我好
好像不会回家，但我会回家，原因就是因为我不想要跟我老公吵架。因为如果选择我不回家，继续按回去，不止小孩烦躁，你跟老公的关系也会变不好。我想到的也是这样。漂亮，对，你看大局哎，大局是这样的。因为我真的遇过一次，我老公的大崩溃，然后他是在监视器旁边的啜泣，因为他其实很气，可是他又下不了手。他演的还在监视器旁边就啜泣，不是孩子是老公打沟通给我，然后我知道他真的是已经到一个冰点了，对，所以我就觉得那他有因为这样更理解你一个人在带小孩的时候那种无助感？有是真的有。那我觉得这样就值得了。对，他是真的有感受到。不会回去的，来你。当然不回去啊，他就是要试试看怎么自己顾啊。因为我老公很爱这样子，他明明知道我去哪里，但是小孩哭就一直打给我，那我就已经出门了嘛。然后就算小孩不哭哦，到现在他已经比较会跟小孩相处。小孩不哭，我出门他还是要打电话跟我视讯，说小孩要跟我视讯，是什么讯啊？我才刚出门呢。因为他认为你要去的地方不单纯。没有，他就是觉得说我可能看到视讯看到小孩就会早一点回家。然后我以前我都会赶在小孩要睡觉前回家陪小孩睡，我现在很聪明了，我说我一定会小孩不是没有那么夸张，2个月小孩睡熟了我才会回家，因为你如果8、9点赶回家，然后他们看到你回来就很兴奋，然后你要把他哄睡，可能就要花2个小时。对。如果是爸爸陪小孩睡，小孩都会完全不想理爸爸，就会很快睡着。妈妈1小时，爸爸10分钟。我女儿也是这样哎，就是会一直黏着，然后碗一直弄在你身上爬来爬去，然后很多你什么的，摸鼻孔，对，了解我的结构，什么的，了解你的结构。对，他一直跟我一样，有眼睛的妈妈。而且爸爸都会先睡着。对，要不然就在玩手机。对，所以我倒不如就晚点。大家有分享到就好，不要一直 complain 好不好？真的，我就是打死不回去的啊！因为我开了限定，他以后每次都打给我，打爆我手机，我就是这样，我老公也是这样。我到现在我小孩已经国小，他都打给我说，哎，你儿子说没有你睡不着，怎么可能？国小4年级了，4年级，对啊，他根本没有我睡不着，他都一个人睡了，真的不行，一次都不回去，对，不回去。你们俩是处于同一国的。但我先生是会自己顾的，只是他打电话来都是视讯，就像他要看你。对啊，我有一次也是真的在按摩，我正开着视讯，就是给他看在按摩哦，确定哦要回来了吗？因为我先生是属于那种监督型狂魔，他确定我有没有到。然后我是不是真的在按摩？我跟他讲的行程是不是对的？所以我之后呢，就是会报说我会去哪里，我到了，我这个行程多久，我回到家大概几点，3点半以前会回到家，然后哇塞！但他是可以自己顾的，但是我要把行程表这样子顾得好好的。带娃真的太逼人，温柔妈妈1秒崩溃。我小孩过去叫他不要哭，我走过去的时候，我是想说我要好好讲的，可是我到他面前的时候，我就说你还在哭啊，你不要哭了。我就爆炸了，为什么？理解你的心，为什么会到前面都觉得好好的？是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我是一个很有耐心的妈妈，我那一天就真的爆炸，我就是真的这样，你快点进去，我就这样甩给老师。你以前有混过帮派是吧？我觉得有。他是可以自己顾的，但是我要把行程表这样子顾得好好的。好，其他都是5颗星的哦，5分的朋友。对。好，育儿之路上你的崩溃瞬间。因为我就是1打2已经4个月了，因为我老公已经回美国上班了。然后我要讲什么啊？崩溃指数是最近发生的吗？哦，对，没有，因为我太常崩溃了。我觉得你不会崩溃，因为你康康的。他说我先吃药，才来的。我刚才看到心理师就说，我44岁，我还没发病，我未来应该不会发病吧？我现在是很害怕，真的，因为我每天都很崩溃，所以我刚才蕊稿的时候，我会想说，可是我都一些日常，就是小事情我就会崩溃，因为有时候我小孩在那边哭哦，就是比如说在燕婷的位置哭，我小孩过去叫他不要哭，我走过去的时候，我是想说我要好好讲的，可是我到他面前的时候，我就说你还在哭啊，你不要哭了，我就会爆炸，为什么？理解你的心，为什么会到前面都觉得好好的，真的是0到那边变做了一个决定，但你到那边是又爆发。对，然后我就有跟我小孩警告说，因为我现在1打2已经太长时间，什么东西都是我在做，你们千万给我好好讲话，不要用抱怨的口气跟我说话，因为这样妈妈会很容易发疯。那如果妈妈声音开始变大声的时候，你们就要乖，不要再继续哭。很简单的事情，我们就用很简单的方式做，不需要我今天叫你洗澡，你就给我哀或是哭。你以前有混过帮派的？我觉得有哎，一定要让他知道。
这种就是长相甜美，其实她是大姐头，讲话超狠，真的，因为要让他们知道，因为我已经就觉得我已经没有人帮我照顾小孩，然后因为我小孩就是今年的就是每个月都生病。然后我就一直没有睡好，然后我也会一直身体免疫力很差，我也一直生病，所以在这样循环之下，我已经真的没有耐心了。然后我本来就是前几个礼拜，我老公有回来3个礼拜，就是他回来不是参加比赛吗？他回来也是要上班，然后回来还要出差，然后他回来还有1天宿醉耶。哇，好有时间哦，怎么会这样子？然后反正总之他回来都没有帮到忙就算了。我老公很喜欢在我生病的时候跟我说什么，你知道吗？他就说：“哎呦，你身体不好，赶快带小孩去睡觉，赶快去休息。”我想知道，我赶快带小孩去睡觉，我怎么休息呀？对不对？应该是我累了，赶快去休息。他好像觉得妈妈把小孩带进去就是在睡觉，就是在休息。没有，对他完全都要再弄个1个小时，而且永远是这个误解，可能很多爸爸都有。对，然后永远是我们现在全家在同一个房间里面嘛，因为本来小时候都是我跟2个小孩睡，然后只要稍微有点风吹草动，我老公就会这样，然后他就起来，一早上就起来跟我说，我跟你说，我睡觉是就是睡得很浅的，一点点声音我就会听到。然后我说，所以呢，我也睡得很浅呐。我是知道小孩一哭，我起来哄，他可能也不会马上停，不如让他再多哭2下，真的不行，我再起来哄嘛。就是你如果听到，你也可以哄啊，不用就是祈求只有我哄嘛，对不对？然后他就喜欢讲这种话，让我整个很爆炸。我要不要帮你叫一瓶大魔啊？你先干了2杯。真的，这一场就你需要烈酒。等一下，不用喝酒就聊2个钟头了，喝酒还得了啊？我感觉好了，我讲完了，对，所以我不用大事情，我小事情就已经生病。人生好难哦。我再多听一个5星的好不好？海伦。我呢，大概就是在我小孩2岁的时候，因为我们家就是两边人都要工作嘛，所以我们常在餐厅用餐。而我的小孩呢，就2岁的时候很喜欢玩食物，怎么讲都讲不听。我们在吃牛肉面，把那牛肉一咬，放到隔壁桌的碗里面，好狠哦！我怎么会吃我们？你知道吗？我的脸都不知道往哪里放，说不是我，不是我，人家的面里就有牛肉，是我们家的，而且全整那天都看到我们家的牛肉掉人家碗里面，怎么办？这不能气啊，这有什么好气的？你能怎么处理呢？你就问他要不要换1碗，就这样就好了。没有，我就请大家吃饭。整桌，他们整桌的人吃饭。哇！那就那1碗就换那1碗就好，请整桌。没有，人家脸超级臭的。这我也不知道怎么处理。这我真的觉得太尴尬，我怎么我没有办法发脾气骂他，拿回来，因为2岁根本也听不懂啊。盖他的面这样。不好意思，对不起，我的肉类。看着他拿。好怪！我现在就是你看妈妈这个样，我现在知道为什么他说他儿子有点。你知道太乐观，对，因为妈妈也太乐观嘛，想说夹回来就没事。先让对方误会，我们这一桌都疯疯的。人家这边惹疯子。还有一个方法就是赶快骂小孩，骂到隔壁，没关系啊，没关系，不要骂小孩。骂给别人看，先骂给别人。对，我觉得还是当疯子好了。对，先骂哈，先带头骂给人家看。对，喂，你的呢？就最近的事，上礼拜发生的。他现在3岁，就是进幼儿园。其实，在幼儿园前面进去的时候都非常顺利，感觉他很快就融入大家，合群，对，很合群。就最近不知道为什么，他突然间没有办法踏入校门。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我是一个很有耐心的妈妈，所以我都会一直告诉他说，没有关系，我们慢慢加油，我们再练习一下，你准备好了，我们再进去哦。就上礼拜就是因为刚好那天我要出外景，我就真的也急了，但我也想说，等一下一定又会有这件事情发生，所以我提早了半个小时到学校，就是准备跟他耗这一场，就没想到他就真的跟我开始上演，就是18相送这样，一直在门口这样，妈妈我不要什么，就一直这样拉来拉去。后来我就是真的这样，你快点进去，然后我就这样甩给老师，你是真的甩吗？我从来不会在老师面前这样子的，就是都非常有耐心。但我那一天就真的爆炸，就我一甩给老师之后，我就眼睁睁看着我儿子被老师这样用拖的，但他的脸是转过头来，然后看着我就是在落泪，在哭这样。然后后来我就觉得天哪，我真的就是很愧疚吧？我很愧疚，非常愧疚。我开着车就赶高铁的时候，果然。我高铁也赶不上了，我整个大迟到，整个制作单位等了我1个小时。所以我在那一趟路的时候，我真的不夸张，我坐高铁的时候我一直在哭
我就一直觉得天啊，我怎么就这么糟糕？妈妈陪睡超辛苦，竟然致命又危险。他就做一个那个像摔跤动作这样，棒这样，然后直接坐在你肚子直接上。坐在我小孩在也是肚子上。我常常半夜被惊醒，就是因为我小孩有时候他们睡相都不好嘛，对，直接腰斩我，然后我就这样子很容易黄体破裂的。你如果不即刻处理是会昏的，就真的会失去意识的。我真的不夸张，我坐高铁的时候啊，我一直在哭我就一直觉得天啊，我怎么就这么糟糕？我没有办法把小孩的情绪顾好。我觉得就是要用，就是不要你送小孩上学。对啊，爸爸送又不一样了。应该是这样。可是他先生的工作，对他工作的关系，他没有办法，就是每次都。你看他也是为了小孩牺牲啊，为了老公的工作都没有关系，就有关系，我们的工作就没关系。你的情绪如果真的到了那个点上，到那个份儿上，我觉得你这个美国就别去了吧，这次，好不好？这个我养你，好不好？你说的，谢谢。到时候你去做女王团嘛，对吧？固定一个位置，对，固定这边可以录2、3集。可是我很好奇，你后来再见到你小孩的时候，他的反应，他又忘记了啦，很快就忘记了。就是一进去，其实一直到昨天，今天就我没有送上课，到昨天他还是一样。就是还是一样哭着进去，但是老师一签了之后，转过身，我从那个窗户偷偷看，马上好了。就分离焦虑啊，他说本来没有啊。对，分离焦虑本来，因为我们刚刚讲嘛，3岁，我不晓得小孩几岁。现在3岁。对，所以我刚好对到了，3到5岁之后，我们对妈妈的形象建立起来了。了解。对，然后我们有情感上的依附，所以3到5岁是分离焦虑的好发期。所以小孩子有一些个性比较独立，他可能不会这样子，但有可能转换班级或老师会遇到这个状况。那有好几个方法可以做，因为分离焦虑它最主要的治疗方式就让孩子知道说这是一个暂时的状况。对，对，他以为是永远。对，他觉得天荒地老。这不是生离死别。对，就是我会什么时候来接你，所以第一个 promise 就是跟他讲说我一定会来接你，或者是谁会来接你。但这边之后做的第2个动作就很重要，就是要分心。也就是说呢，可能有好几个方法，我给他一个东西，让他握在手上。你说今天呢，你帮我好好保管这一个，等到妈妈来接你的时候，如果他还是好的，我们给你奖励。专注力转移到。对。OK。那还有一个方式是事前建立想象，借由读本或是故事，让他说哦，今天有一个小朋友，今天他可能要到新的环境，所以他会遇到新的导师，会遇到同学，会舍不得爸爸妈妈。帮他预先纸上的彩排。所以妈妈会担心分离焦虑的状况，真的不用担心，是因为通常都会在1个月到1个半月内适应。然后小孩子呢，进去了那个地方之后，进入那个场域，大概90分钟就会习惯。那他面对他心里面那种愧疚感，他要怎么自处？我上礼拜真的好愧疚。我觉得那种东西不需要自责，是因为它就是过程，它就是一部分，并不是我们把它丢在那里，而是今天我们的心态，如果是放在小孩到哪一个环境都需要适应期。那它就是一个适应的历程，把刚才建议的那个心理过程建立起来，让他重新整理一下自己的状态。他不需要那个情绪，然后你也让他知道说你很舍不得，还是对着他哭。我也哭给他看，吓死他！每天幼儿园就一起抓着哭。好，没有关系，你先去看医生。我也觉得。来，你。我觉得就是刚刚讲到那个跟妈妈睡不是很难哄吗？然后他就是要我的小孩就是要在我身上一直挪来挪去，像爬翻啊。然后那时候可能刚下班，就是已经很累，已经很想睡的状态。然后他就做一个那个像摔跤动作这样，棒这样，然后直接坐在你肚子上，直接坐在我小孩在肚子上，然后我直接一个爆气，直接5秒，啪，我直接反手拍啊，然后就。其实当下我是真的很气，就是觉得怎么那么吵，痛嘛。但下一秒看到小朋友哭得很惨之后，我马上先深呼吸3秒。对不起，妈妈刚刚是不是太大力？就是马上要收回刚刚那个情绪。其实还好，嘴巴有点铁味而已。有点铁味，铁味。自责就是会，我觉得是马上当下道歉，是不是？孩子当下可以理解吗？孩子好像不能理解，但他也把我们弄很痛，也要让他知道不对。对，只是很容易黄体破裂的。
哦，对，这个也是瞬间，如果是下黄体在哪里？就是在对啊，那个黄体破裂容易里面会积水，会有积血。那你如果不即刻处理是会昏的，是真的会失去意识的。你家孩子会突然这样弄你吗？也会啊，我常常半夜被惊醒，就是因为我小孩有时候他们睡相都不好嘛。对，我儿子有时候是他直接他那个9岁的脚，他就这样啪，然后就是直接腰斩我，然后我就吓死人。好了，最后一个是谁？燕婷啊，艾婷来。但我的故事比较不一样，我是在崩溃，是我自己的故事。对你有精神状态，我知道啊。其实就是当妈妈会有很多你知道派别，有些平喂，有些亲喂，要不要喂母奶还是用奶粉？那我自己的话是第1胎的时候呢，我就给自己讲说，好，我可以喂母奶，那我坚持就是不亲喂，因为我怕胸部下垂啊，干嘛的这样，就是听了很多别人的分享这样啊，等到当妈妈的时候，小孩生出来就跟护理师说，我亲喂。OK 的，我亲喂，立刻塞上来亲喂啊！但不知道自己的奶量就是蛮大，我那时候可以一次挤到5、6，就是一次就是5、600。你很两边的那个奶5、600，就是对5、600有风的那种。但是其实这也是一个缺点，因为胸部就是一次被撑大之后就会消风，容易。对，所以那时候呢，因为可能也是因为工作的关系，我就想工作，然后又要喂母奶，又要冲回去，怕 delay 到剧组，又或者是工作行程，对，所以我整个就是很崩溃到最后有点产后忧郁了，就是真的一直不断的在哭，然后我先生就说那就把母奶给断掉，然后我一断掉之后，哎，海阔天空，好开心哦，然后就瞬间断的方式不对，就消风了。对，然后还垂，就怀孕前1楼生完 B1， B1 啊，在 B1， 然后到之后呢，就是人家说哦，怀孕是另外一个丰胸时期，所以我又生了第2胎，想说好，我这1胎呢，我要放过我自己，就是计划跟不上变化，就是突然一场大发烧之后，哎，胸部又 keep 不住，直接消风，所以从1楼又到 B2 去。哇塞！对，所以那时候那个是哇，很难过，所以我去年真的有想过要去隆乳这件事情，但是又处在看来应该去啊。那个太贵，然后又焦虑，所以就想说算了，小玲珑，人生好掌握，一直到现在。所以已经过了崩溃的时刻了。没错，我现在就觉得看开漂亮。我以为后面要接本集有置入了。对。妈妈也会有脾气，这样做也可以吗？不会随便跟小孩说我爱你，就是父母的爱。但有一天我就跟我女儿讲说，我每天那么辛苦，你可不可以就听话一点？她就说，是我叫你做的吗？我就传讯息给老师说，老师不好意思，那个谁明天开始吃统餐。没有，我没有，因为我觉得你感受不到我对你的爱，我为什么还要再释放爱给你？妈妈们，你会怎么做呢？我现在就觉得看开漂亮。我以为后面要接本集有置入了。对，但是这是很多妈妈真的会遇到的事情。对啊，确实真的会，真的会。好，来常代妹来。我很崩溃的一件事是，我一心觉得我好像为小孩做了这些事情，但小孩却不领情，这是我最崩溃的。因为像我女儿的国小的营养午餐是我送的，陈哥知道。我为了我小孩学做菜去上课，然后做便当，菜色每天都不一样。你这个便当厉害了。对啊，我是早上去学校。送他去学校，然后去菜市场买菜，然后再回来新鲜的，然后中午再开车。重点是我女儿的学区不是在走路可以到，是开车来回大概要40分钟的那一种。你这个炒肉丝、香煎，你的便当很精彩哦。那我会这样子做，原因是因为小时候我爸爸也是每天这样子中午送便当给我吃。我妈也是。然后因为我爸，因为以前的爸爸妈妈是不会随便跟小孩说我爱你，就是父母的爱，所以我用这样子传承的方式，然后也传承给我小孩。但有一天我就跟我女儿讲说，我每天那么辛苦，为了你，我中午以前是不接通告的。对，我说每天这样子送，然后还在学区这样不是学区的地方，然后你可不可以就听话一点？他就说，是我叫你做的吗？我没有叫你每天送便当给我，是你自己要做便当给我吃的。你知道那个是真的是被电击到哎，那啪一声我会觉得
你在忙什么？我到底在忙什么？就是我女儿 take 不到我对她的爱，她不知道我这样子辛苦是不跟她表达，因为我也不是一个很会讲爱，会跟我女儿讲说妈妈我爱你，我会觉得很恶心的那一种。但是我用这样子的方式，她感觉不到，我就心里想说还好，我从来没有跟我爸讲过这样子的话，是到了长大才感受到那是我爸对我的爱。好，我就说你说的哦。我就打电话，我就传讯息给老师说，老师不好意思，那个谁谁谁明天开始吃统餐。哇，你也是一个棒人，你没在丢毒哎，就没有，我没有，因为我觉得你感受不到我对你的爱，我为什么还要再释放爱给你？真的。然后我传完，老师说 OK 好，然后他就隔天就去，他也是说好吃统餐就吃统餐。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回来崩溃大哭。因为他每天在学校打开便当盒的时候。他们老师是拿个手机说可以先给老师拍一下，对啊，然后他会用那个便当或者是我带的水果去跟同学分享。可是他每天中午没有这样子的乐趣了，没有同学说哇，你这个看起来好好吃，可以分我一点吗？就是他就变成一个中午就默默跟同学 normal 对平凡了。但是因为我2个女儿这样子嘛，然后现在我儿子他念小学了，所以。你又要开始了，我又要开始做这件事情，然后姐姐们就一直劝他说：“我跟你讲，不要抱怨，不要抱怨。”对，姐姐已经很久没吃到妈妈便当了，很久。那可不可以点餐？可以点餐，我女儿是点餐哎，她今天想吃面线，我就是弄面线；麻油鸡我就是。哇，不得了！你看看，自从财富自由之后，她整的不一样了。这不是财富，是用心啦，用心。哎，我觉得今天听完他们分享，很心里有感触哎。我们当妈妈之后，是不是很像拿到了2本说明书？一本说明书写着怎么爱孩子，一本说明书写着怎么爱自己。哎呦，这个真的。可是这2本说明书它指的方向是不一样的，常常是一左一右，哎，很为难哎。我们在这之间反复拉扯，很想做一个所谓的好妈妈，但又不想失去原本的自己。但是在这些斜杠的角色里面，要找到一个平衡，并不是说你要2全其美，或是所有事鱼与熊掌都要兼得，而是在每一个选择里面可以不亏待自己。祝福我们现场身为每一个身兼多职的妈妈，都能够找到专属于你们自己的最佳的生活节奏，在爱跟梦想之间如鱼得水，游刃有余。真的，祝福哎，祝你移民顺利，好不好？我尽量等你。好不好？等你回来上节目 ，OK。也再次谢谢我们的刘仲明刘医师，谢谢。谢谢。女王大人，下次再见 ，See you， 拜拜。谢谢。燕萍。谢谢你。快订阅未来中文台 YouTube 频道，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